在新北市淡水区的竹围国小，在过去曾经申请艺术生根计划，让学生们发挥创意，打造望海艺廊。而在今年，学校是结合了校本课程，是特别邀请到来自莺歌的陶艺专家来到学校，成为学校的艺术家老师，带领学生们一块儿学习陶艺。而除了做出好多的陶艺作品以外，也将会跟学生们做出来的陶艺成为校园美学的一部分。新北市淡水区竹围国小过去申请艺术生根计划，让学生发挥创意，打造望海艺廊。而今年学校结合校本课程，特别邀请到来自莺歌的陶艺专家来到学校，成为驻校艺术家老师，带领学生一起学习陶艺，做出许多的陶艺作品之外，也将这些与学生共同做出来的陶艺成为学校美学的一部分。结合这个校本课程以后，我们从去年开始，我们这个艺术生根计划，我们希望能够跟陶板陶艺做结合，所以今年呢，我们就聘请到我们潘正才潘老师，那么他是莺歌陶艺的专家，那么希望呢他进到学校以后，把陶艺课程带给孩子，除了做体验感受之外，然后另外我们会把他作品作为一个校园美学的一个空间布置。校长表示，在学校校门口有一个6×4尺的大型陶板墙，让学生与老师一起做出来结合校本课程的意象，例如红树林水笔仔的意象，还有地方文史，都会在这个大陶板墙上呈现出来。对此，学生也对于创作陶艺的过程中充满许多挑战，也能够在作品中学习。我们之前有做那个红毛层，就是它每一层的话，就是因为会有一些地方凸出来，所以那个地方都要很困难才可以做得到，就是比较困难，因为其实跟玩那种小时候玩粘土的感觉不太一样。就是这种的话，就是可能粘接的地方就是需要弄一些什么泥浆什么的，就是过程比较步骤那些比较困难。艺术的东西是生根的部分，它不可能在2节课3节课做得很好，所以这个学校也很帮忙，每个学生基本上都上到10堂课左右啊，所以包括他整个对于陶艺的涉猎部分可能就会比较有一点了解，而我们也希望他们以这个基础再延伸很多艺术的创作的部分，能够有一些更好的表现哦，不要只局限于做一个比较很简单的固定的东西。在这一次的艺术生根计划当中，每个学生都可以上超过10堂以上的陶艺课程，让学生有足够的时间学习与体验陶艺，并且创造出作品。学校也希望以陶艺雕塑为基础，进而延伸到艺术生根，在创意上会有更好的表现，让竹围国小的陶艺有别于其他课程，更能够带给孩子不一样的艺术启发。记者许敦英，淡水采访报道。